王爷，下官可以帮您，下官可以帮您生女儿。那你见了公主，也这么没大没小吗？王爷，公主特别亲切，但是下官对公主非常尊重，怎敢失礼？下官，只敢对王爷失礼那么一点点，就一点点。那你就是不够尊重本王。不是不尊重，不是不尊重，是，恃宠而骄。王爷，下官要是失了礼，那也是，王爷给惯坏的。王爷对下官真好。王爷护着我，惯着我，还给我钱花。王爷对我真好，王爷比我爹都对我好。本王可生不出你这么大个女儿来。生女儿？王爷，下官可以帮您，下官可以帮您生女儿。流水闻到音乐儿圆，轻轻洒落你眉眼，星河入海，眼底如烟上雪。怎么办？不同言语惊扰了直觉，刀口相逢浸泡这瞬间，有空徒走，下官必定鞠躬尽瘁，死而后已。你真是喝多了，不过你却还知道哄本王开心。没有哄，王爷，下官对您都是真心的，不是哄，不是哄。那若本王不是王，而只是个普通人，你还会这么对我吗？那下官第一次见您的时候，还以为您是，还以为您是小清宫的小官儿。那下官不也是救了您吗？对不对？没错，你从未看不起低贱之人，即便是对小清宫里那些色衰潦倒的女子，也是一片人心。若我不是定王，你是否又会对我少几分伪装，多几分真心？对。